已经为了明天订了我去看金沙的船票，就在苏米兰岛上去订的。在苏米兰岛上你要订这个金沙票的船票的话，有很多的好处。第一 ，OK， 你会享受到 VIP 的待遇，他们有船去送你，然后去接你，还有他们的酒店的毛巾。最重要的是可以帮你节省很多的时间啊！如果是其他游客的话，他们不得不在队伍排的很长很长里面去等待。但在 Sumilan Island， 你会有特别的通道，呼，去吧。哇 ，Ostop 的金沙简直太棒了，大得很。它从你身边走过的时候，就像一个庞然大物经过，你可以感到它的水浪，但它很温顺，它不凶猛。我目测差不多有一个7到8米长，身上有斑点，就像一个怪物一样。如果是在深海里面遇到它，我肯定会慌的。但在这里，它们很温顺，很棒，一定要来，来吧。这个体验真的太美妙了，你无法想象它就在你身边，一只庞然大物，你们一定要来。Hey， 我们现在在去 Ingham Beckham Fall。 Ingham Beckham Fall 是 Ingham Beckham 瀑布的意思，我们在去这个瀑布的路上。那有的朋友们觉得，哎，很奇怪了 ，ESO 和 Narcissus 呢？他们去了别的地方，去做一些特别的事情。我们在第一条路上，现在要走到那个地方需要花20分钟的时间，所以说，在你来之前呢，不要吃太多的东西，你们可以吃一些巧克力，保存一些能量。当然，你看他们还准备的有一个小袋子。里面有吃的和水 ，OK， 大家都可以放一些东西在里面。哎、啊，这水我拿不出来。对，所以水是非常重要的，大家记得一定要在之前喝充足的水，然后吃一些可以提供能量的香蕉或者是巧克力棒，当然他们会为你们也准备。但千万不要吃太多，因为你太重的话，你可能就飞不起来了。哇哦！看看我身后这么美的瀑布，它的水很清澈，壮观极了。OK， 大家来到菲律宾一定要来这个瀑布，它的名字一定要记住哦 ，Ingham Beckham Fall。Ingham Beckham 瀑布，我已经等不及了，要脱下我的 T 恤跳进去好好洗个澡。失重的感觉是怎样的？你们觉得
会喜欢的。我的天哪，我最后一跳，如果你们能从视频中看到的话，一定要注意看，那是错误示范，一定不要像我一样屁股先着地，那感觉是一百个人扇了你狗子一样。 OK， 一定记得是抱着身体直直下水，这样就不会非常疼。你们一定要去尝试，一定要去看那个美景，而且最主要的是，如果来之前你们可以一定要准备好的鞋子，好的鞋子，这样子你们在走那个有石头的路的时候不会特别疼，因为你就感觉脚在做那个马赛式 ，OK， 做脚在做按摩一样。所以记住哦，这是给你们的小贴士。好了，我要去洗澡了，再见吧。It was so exciting today. We just do canyoneering and it was amazing. You just go downhill, jumping, waterfall by waterfall. Wow, it was amazing. You have to see this. So just come here and visit.